回到城市，人们对火的运用更加精细，从燃料的选择到温度的控制，从容驾驭着火的布机，这是中式烹饪的精髓，也是中国人千百年来的智慧，而北京厨师更是深谙其中的道理。金宝街，北京市区最繁华的街道之一，一道国际化美食将要在这里开始异常蝶变。烤鸭，中国美食的国际名片之一，国内外八方游客只要提起北京美食，都会不约而同地想到烤鸭。我爷爷有一次生日，然后那是第一次吃烤鸭，就爱上了。原来就是从小吃就是比较传统的，就是鸭皮蘸白糖，鸭肉蘸酱。是我小时候看那个电影，完了之后就这爆炉烤鸭这种感觉，所以说的话就感觉又吃特别棒。精细的选料，繁琐的工序，烤鸭的制作对厨师的技艺要求极为严格。张健，店内烤鸭风味的总负责人，从事烤鸭制作十余年，从原料的挑选到片鸭的刀法，他都了如指掌。如今，张师傅虽已掌管整个团队，但他依旧对每个工序亲力亲为，不放过任何一个细节。早上八点，总厨张健最先到场，开始为一天工作中最为重要的环节做准备。拨开炉底，炉灰中还留有星星之火，小心打开通风口，以加大通风，余火渐渐复燃。枣木，烤鸭的最佳燃料，木质坚硬，燃烧持久，还带有微微的果木香气，整齐码放于炉上，升起袅袅烟气，便可静待炉火。张师傅，张师傅，鸭子来了。此时后厨一批新鲜鸭皮刚好到场。好，这鸭子不错，好好好，好撑下来。为保证烤鸭极致的口感和风味，鸭子的挑选极为严格。北京烤鸭的选料有且只有一个，就是这白白胖胖的北京甜鸭。我们选择的是北京甜鸭，它的生长周期大约在38到42天这样的，精鸟大约都在4.5到4.5斤这样，因为这种鸭子它比较嫩，适合做烤鸭用。经过张师傅的严格挑选，只有少量的鸭子脱颖而出，有机会接受之后的层层试炼，蝶变成一只完美的北京烤鸭。新鲜的鸭皮经过清洗，支架撑起鸭腔，才可上钩进行第一道工序——烫皮。紧接着便是烤鸭红润色泽的来源——打糖，其中糖水的配比大有讲究。我们的皮水有麦芽糖、大红蔗醋，还有蜂蜜，糖的比例是根据一年四季，春夏秋冬，比例都是不一样的，你知道吗？为了加这个大红蔗醋呢和这个蜂蜜，主要是为增加它的亮度，还有它的色度、香度。知道吗？所以说这鸭子出来会很漂亮。烫好皮的鸭子迅速提至糖水盆的上方，向鸭身浇淋3到4次，提起端详，鸭皮微微反光，打糖才算完成。此时裹上糖衣的鸭子还需经过一道试炼才可烤制。晾坯，把鸭皮内外的水分充分晾干，这使得表皮与皮下结缔组织紧密相连，皮层变厚。只有经过这道工序，烤出的鸭皮才能酥脆，也让鸭皮在烤制时胸脯不跑气下陷，
保持原形。这一次吃这烤鸭的话，我感觉可能是我吃了里边算比较不错的一家的口感，啊，包括就是它入口的话，我觉得那种香脆，完了之后缺乏就是那种鸭胸的回香，吃的就是那种，皮儿脆肉嫩啊，多汁啊，就是这样。时间到了中午，订单逐渐增多，张师傅一刻也不能停歇。大步疾走回到烤炉前，此时炉火正旺，便是烤鸭的最佳时机。长杆轻挑，将烤鸭小心送入炉内。拱形的炉壁得以充分保持炉火的温度，使鸭身得以均匀受热。刚入炉的鸭坯必须大火烘烤，给鸭皮上色定型，这是烤鸭外皮酥脆的关键。待鸭皮呈现淡淡的金黄色时，要马上减弱火力，小火慢烤，使颜色逐渐变深。期间不断翻转，直至烤鸭烤至枣红色，刀口处溢出白色而带有油液的汤汁时，用杆挑起，最后料当着色便可出炉。整个烤制过程不能超过30分钟。多年的经验，数不尽的汗水，让张师傅有着独到的技巧，寻找到了烤鸭口感与风味中最为极致的平衡点，这也是他的烤鸭异于他人的关键。2号煮鸭子是吧？收到，收到。为保证烤鸭最为极致的口感，烤好的鸭子必须在最短时间内端到客人面前，当面片鸭。在懂吃的北京人面前，这是场不小的考验。动作稍慢，口感天差地别。片鸭讲究刀工，火力的不同使得鸭子的不同部位拥有完全不同的口感，因此精细分切极为重要。鸭胸朝上，从鸭脯前胸突出的前端一刀片下，短小精悍的片鸭刀如同手术刀般精确果断，沿着鸭胸肉一分为二，左右开刀，连皮带肉片成薄片，直至鸭腿，刀锋一转，沿着鸭腿骨的方向继续下刀，要求鸭肉大小均匀，至于盘底两侧形如鸭翼。自张健学徒以来，片鸭的方法不断改良，如今这种味形兼备的片鸭方法是张师傅从多年的片鸭经验中创新出的结果。至于顶端的鸭皮酥脆不腻，连皮带肉更加香嫩可口，但在讲究的北京人手里，吃鸭子也有说不尽的门道。这个我们这个全鸭季烤鸭呢，然后是分为两盘，长的呢就用这个鸭饼来包，先可以放两个黄瓜段，然后来一点葱丝、哈密瓜，这个呢是山楂糕，鸭肉不用太多，两片就可以。作为北京美食的代表，每一个北京人都是吃鸭子的行家里手，要说其中的讲究也早已烂熟于心。就是今天来这儿吃这个酱就是不一般嘛，它这里边又放了那个芝麻酱、花生酱啊，然后口感就不错。我还没吃出来，一会儿我得吃点儿。